乌鸦喝水是每个人都知道的行为，感觉会扔小石头的乌鸦好聪明啊！但是看到这项研究才知道，扔石头什么的都是小儿科。乌鸦还会制作工具，它们可以通过不断的尝试和学习，把长的树枝或者是铁丝弄弯，从而获取食物。感觉这个智力水平就一下上升到了大猩猩的水平。就像我们知道大猩猩可以用小树枝钓取白蚁来获得食物，但是你要知道大猩猩的脑容量是乌鸦的不知道多少倍。我在想，这能否反过来推测得出一个结论，就是制作简单的工具是不需要太大的脑容量的。